这小我特招，小低点，小低点，小低点。不看，睡觉。哇！明天公司10点还得开会，要睡过头了，别扣我工资。哇！不行，该调闹钟。一个闹够。睡觉。脑袋挂了，往里睡。谢谢你。好，你上闹钟意义是吗？你想也不能起来给他挂。我今天周末，你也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那就挂了，行不行？没事，好。来，你起来！干什么呢？再想一次，你别给我干了！我再说最后一次，把闹钟给我挂了！我挂！你妈走什么呢？我看着吧，挂了。睡吧。喂，这又开始了。来他。9位。李所人，明白。干什么？找你一个谁再给我道歉？安心了，安心了，又是个彪啊！你手机敲着吧唧怎么又不响了？回家得洗刀子。